山，他的慈爱存到永远，他的心是永不更改，直到万代。我来开场。好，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恭喜，新年恭喜！我们现在礼拜就要开始啊。首先，我们请大家的手机关成震动啊，或者是关机，或者转成飞行模式。那首先，我邀请各位将大家的心能够安静，让我们真的在神的圣殿当中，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这时候我们要来攻读我们的主祷文，我们用华语来读，请各位弟兄姐妹大家起立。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弟兄姐妹，请坐。好，邀请大家，我们再次起立，我们跟隔壁的人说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再找另外一边人跟他讲说恭喜，恭喜。来，新年的开始，让我们一起来数算神的恩典，因为天父恩典真正大，咱做伙来拍鼓啊！我
开启我们新的一年。让我们回到神的宝座前，一起来敬拜赞美他。让我们继续来敬拜，哈利路亚！从年初到年尾都与你同在。上帝的祝福从年初到年尾都与你同在。哈利路亚。无论是在我们新的一年的开始，我们非常喜乐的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赞美他。在今年不只是今天而已，在一整年当中，无论我们经历了开心的事、不开心的事，上帝的祝福都跟我们在一起。因为神的爱是不会离开我们的。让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到神的面前，哈利路亚。风风雨雨的时候，才知道你的温柔。多年前，几年后，仍然相信你恩手。一年年的长大，一次次的切磨。
目，你都陪我安慰我，怜悯我。你说会陪我走过春夏秋冬，疼我引导我，保护我。依靠耶和华的人，什么也不怕。依靠耶和华，一个不撇下。你宣告，你总不撇下我，永远不离开我。晨昏夜晚陪我度过。我的日子如何，你的恩典更多。在这一切世上靠你生活。你总不撇下我，永远不离开我。晨昏夜晚陪我度过。我的日子如何，你的恩典更多。在这一切世上靠你生活。你说会陪我走过春夏秋冬，疼我引导我，保护我。依靠耶和华的人，什么也不怕。依靠耶和华，一个不撇下。依靠耶和华，一个不撇下。依靠耶和华，一个不撇下。亲爱的天父主，感谢你让我们在新的一年，我们可以来到主你的宝座前，来献上我们的赞美、感谢，还有对你的宣告。主，在新的一年里面，我们相信你的同在是跟我们每一个永光的弟兄姐妹在一起的。主，我们要宣告，在新的一年，无论过去的日子如何，在新的一年，你给我们的日子如何，我们的力量也会如何。祝福所有的弟兄姐妹，也求主你的恩典、慈爱，每一天都跟我们在一起，还有看顾在我们所爱的每一个家人、朋友身上。谢谢天父，我们将今天早晨新春的赞美摆在主你的面前，求你悦纳。主，我们感谢你，我们一起祷告，奉耶稣的名，我们一起说阿们。我们再次把掌声归荣耀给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好，邀请弟兄姐妹坐。我们一起要来攻读圣经，记载在民数记第6章24到26节。我们先用台语来读。我们一起来，愿上帝祝福你，保护你；愿上帝的面会光照你，施恩予你；愿上帝欢喜的面看你，祝福你平安。我们再用华语来读。愿耶和华赐福给你，保护你；愿耶和华使他的脸光照你，赐恩给你；愿耶和华向你扬脸，赐你平安。阿们。愿上帝的话语常在我们心中。这时候我们要请我们的长老团队来见证勉励。我们首先请陶永伟长老来分享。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以及线上收看直播弟兄姐妹，大家新年快乐！我代表教会祝福大家新的一年稳定满满，恩福满意。好，谢谢。
对，回顾过去的一年，其实我们永光教会全体携手来承办了马街150年，以及我们永光教会50周年一系列的福音活动。在接下来，我们也有南台湾的福音队的巡演，这些过去可以说都是我们教会所没有的记录。好，抱歉，我都忘了。对，代表了我们教会在上帝的带领下有更高的突破。好，感谢主。虽然我们教会得到教会各界的极大称赞，甚至是福音朋友的称赞，但是其实在每一场活动开始之前的准备，其实我都是非常的慌乱，总是觉得好像还是哪里有准备不周全，准备不好。但是在急忙中，活动就怎样已经开始了。可是每当我们的每一场活动一开始以后我看到我们永光教会真的是团结一心，从上到下认真的来专注的来服侍，从场外的招待一直到舞台上的演出人员。无论是我们儿童舞班的孩子，或者是我们松原牧区尊敬的长辈，大家都是拼尽全力，常常让台下的我其实激动的汗毛都怎样站起来了。所以你们是我最敬爱的永光神队友，所以我要再一次的来诉说，我以永光教会为荣，感谢主。有一件比较特别的事情，我想很多人一定不知道。其实我们在和平篮球场那3场的演出，其实底下也有许多的宪警人员，他们在参与这个福音的活动，他们也在看。然后其中有一位督察，当他了解到说这3场活动完全是由一间教会，无论是场内场外都是由一间教会来负责，他也是非常的惊讶，特别来询问我说，这个教会到底是哪一间教会啊？这个教会在什么地方啊？所以透过这样的询问，就是可以让我们知道，其实福音的现场所有是带给每一位参加的人都是极大的震撼。在这些赞美声中，其实我们知道，我们教会是神所喜悦的教会，因为我们承接过去历任长老、牧师谦卑爱主、爱人的精神。在永光，我们是拥有美好的信仰传承，我们要一起来继续的来传承这份信仰。在永光的信仰长河里面，一代接着一代来讨神喜悦。我们知道，我们来到教会是要祈求上帝的怜悯以及恩典，因为我们都是怎样不完全的人，当然包括我自己在内，鲁莽以及冲动其实也常常在我的身上来显现。祈求上帝赐给我们更多信仰的智慧，可以不断的来进步。新的一年，新的日子，使我们在基督里，我们在个人、家庭、信仰上都越来越好。从信仰到生活，都不断的更新与进步，这是我们新年的新目标。谢谢大家。接下来我们请何兆明长老上台来为我们分享，谢谢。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
也今天是大年初一，也先跟各位弟兄姐妹说新年恭喜。这一次呢，牧师有找我们3位长老来分享。那大家在周报上面都会看到我们的题目，事实上他给我们一个题目了。那我的题目就是服事的经历跟生命的经历，然后还有一些教会的成长。那感谢神，在神的恩典当中，大家知道过去2022年景气不是很好。那如果大家有在工作职场上面，就会感觉到景气的一个下滑。但如果大家有在这方面有一些理财上面的规划，有多少都会受到影响。但感谢神，因为神的恩典让我们在教会在过去的1年当中，不但我们的教会的这些奉献的没有减少，反而还是都是增加。那感谢神，也在疫情当中，让我们教会看到真正的一个神爱的一间教会。在过去1年当中，我的生命却有很多神的恩典。那这些恩典当然包括我们的自己的经济上面，还有生命上面，当然还有我们的自己的工作跟教会的服事。那在这些经济上面呢，当然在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投资？有投资的话，亏损多还是获利多呢？应该大家看过去的景气，有可能是亏损多，但神的恩典常常在我们当中。那也感谢神，让我们在过去里面所有的这些经济上面，神没有少给我们啊，反而在我们生命当中给我们有一些天使，那让我们在这些经历当中有很多很多的美好的见证啊。在过去生命当中的经历，特别是在不好意思，我自己说我有投资，但是投资里面呢当然也会有一些经济上面的起起跌跌。那感谢神，让我们没有遭遇到很大的一个伤害，真的有神的恩典跟神差派的天使在我们当中，让我们真的是在投资上没有很多很多的一个应该说亏损吧。那谢谢神。那在工作上面呢，这些经历真的是见证，真的是很大的一个感受。在过去里面工作里面，常常换我过去10年里面呢，换了几个不同的单位的政府。我到过台北市政府，也到过新北市政府，然后这样游走，现在又回到内政部里面服务。那在过去的服务里面呢，感觉神在我的生命当中好像有应许。有时候我们会祷告，祷告什么呢？祷告跟神说：神啊，你如果让我看见一个异象，或者是神，你让我看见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明示的，或者是暗示的一个队友的话，那这个就是神告诉我的。所以呢，我也是这样子在祷告，结果神给我一个暗示说，你应该要离开这个单位，也就是原来的我的单位中央的单位。那我就有一次呢，就在无意间，在10年前就觉得，这神给我的一个意象，我应该要离开，结果我就真的离开了。然后离开呢，到了台北市政府，结果果然发现不是神给我的，不是这样。然后那时候当下自己觉得，我是不是会错神的意思啊？然后上帝给我的不是这样然后后来我就又过了1-2年之后，我又离开了台北市政府，因为觉得，上帝给我的不是安那款安那我可能自己会错意后来我就又匆匆忙忙呢，又去到了新北市政府，所以是游牧民族。然后又到了新北市政府，觉得哇，掉到地狱了，哇，新北市真的是地狱。然后呢，可是我在地狱当中，我常常祷告，跟神说，神你不会就让我这样掉到地狱吧？一定你会跟我同在。所以呢，我就这样子，就很不错的这样子关过关难过就关过。那当然这些难过的
当中呢，神又跟我讲，你应该要回去原来的中央单位了，那我就回去了，你知道吗？那回去呢，结果我是在外面，应该是被神流放了3年，然后呢，3、4年，然后又回到了我原来的现在的这个单位。那这个单位呢，事实上就是我原来的单位，然后在这边呢就顺服了，就不想再走了，然后就在这个单位呢顺服了6年7年。当然神就是在这6、7年当中就提升我，然后感谢神。那这个提升的过程中，我女儿怡慧也在当中扮演的神队友的角色对，那也感谢神，让我可以在10年前，好像神给我的一个应允，在10年后神给我了，我也感谢神，真的是就好像神差派一个天使在我当中，那就好像一首歌，我们常常每次都看到敬拜赞美，有一首叫做什么“将天敞开”，会唱吗？什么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什么，对不对？是不是有这首歌？有嘛你的荣耀降下来，然后呢，还有你的同在也要降下来，这是神给我们的歌，这是上帝给我们的歌，所以我们要常常唱诗歌，这样那在服事里面呢，我们服事，当然我在教会服事就有带小组，也有带，也是区长。那有时候会觉得，还有那个关怀部，去年还有关怀部的，还有圣歌队的，然后许多的服事。那这些服事当中，特别是在小组里面呢，小组里面有很多这些服事当中也显得自己的能力，还有一些时间都显得不足。那感谢神，因为我们有很多的同工在这方面可以协助。那也有神的圣灵在我们当中，特别在我们有很多失联的一些组员，在这些组员当中，真的我们在慢慢的可以透过不断的关心、不断的带导，然后让他们可以回到我们的小组。那真的感谢神，特别有几个过去有一些状况，但我们现在都已经可以慢慢的让他们回到我们的小组当中。那透过组员的那种热情跟那个使命感，不是小组长一个人可以做的。这当然就是我们在这些服事当中，真的有神的这样子的一个圣灵的同工，特别是在那个我们去年的花中啊，还有那个什么台球，对啊，台球，那个盛况真的是很不错，然后也邀约了许多的新朋友。感谢神。那还有一个比较值得讲的，就是服事当中有一个叫百年诗班，就是我们在那个社教50周年的时候有一个百年诗班。那个百年诗班呢，我后来才听潘牧师还有玉秀老师在提，因为我在上班的时候呢，我不能讲太属灵的话。在上班的时候我就去卡一通电话。如果属灵的话来讲，有一股力量在催促我，所以呢，我们应该讲属灵的话，就是有一股力量在催促着我。你要去打电话去跟玉秀老师、去跟牧师讲说，你要在我们的50周年要预备来做一个100人的一个合唱。然后呢，我就在上班就起来，然后就去外面打了一通电话给玉秀老师。我就跟玉秀老师说，我们来弄一个百人诗班好吗？玉秀老师就说好啊，很好这样子，然后就回我说好。我说你可以100个人你可以他说可以哦。然后我说那你等一下我再问牧师。我就打电话给牧师，牧师说好啊，那我们来弄一个100人诗班。因为你知道为什么要100人？后来我想一想，对啊，因为要成就我们各位弟兄姐妹，我们都要上台，对不对？不管是小朋友到大人，有上台的举手。你看哇，超过一半，你看真的是感谢神哦。所以啊，就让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去服侍。那在这个当中呢，我才知道说玉秀他也有同样的意向，潘牧师也有同样的意向，就是100人诗班的意向，是后来他们才说的。那在一个同样的这样子的一个服侍当中，真的我们教会呢是一个有圣灵有神同在的一间教会，不是
个人的一间教会，也不是属于谁比较厉害的一间教会，而是神同工的一间教会。我们什么事都要用属灵的眼光在看，也就是说，我们教会真的是以基督为中心。那把这整件事都要把它服侍得很好，变得非常的美。所以在过去里面关怀部的服侍当中，我真的是有点不足，那常常觉得心有一点不够，然后时间也不够，力量也不足，所以真的如果没有一个神的一个圣灵的一个依靠，真的是很难再做下去，因为服事是真的是一个使命感。那在过去当中，我们教会的成长是从何而来？刚刚永伟长老他有提到说，一间教会怎么有办法扛起150周年那个马街那个活动？那个教会成长的元素从何而来？我觉得最大的因素，除了我们教会是合一的教会，还有一个我们教会有很好的培育的那个系统，因为这是一个连结，把我们教会一个弟兄姐妹串联起来的一个平台。除了这个串联起来一个平台以外，它还是一个建造自己生命、信仰生命的一个平台，非常好的一个学习的一个环境。所以在这个环境当中，我们就教会就不断的能够累积，不断的能够累积，它不是一下子就可以到这里的，它是慢慢的，就像我们圣经里面常常在讲渐渐地，我们要常常就是累积我们的力量，累积我们的能量，所以我们的教会就会不断的成长。那有时候我们也会问自己，那如果成长了这么多的，为什么我们教会现在没有看到500人、600人、700人，甚至1000人？有时候会问自己，为什么啊？人都有进来，为什么人还没有办法累积到这样子的一个多？那许多的经历，我们自己许多的经历，神不断的告诉我们自己，也就是说，只要我们自己不断的去突破自己。纵然说我们现在的人数没有到达600人、700人、500人，但是神呢总是会带领着我们，他会带领着我们往前走，他是我们的舵手，他是我们的总舵手。那他总是不撇下我们，就刚唱的那首诗歌，总不撇下我，是不是有那首歌？所以呢，神呢必然成就这一切的美善，所以这一切都要归功于我们所依靠、我们所敬畏的神。我们将一切荣耀归给神。谢谢大家，我们接下来呢，我们要请尤国斌尤长老来分享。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新年恭喜哈！感谢神的恩典，在新春的第一天，我们大家聚集在圣殿里面，来这边做感恩的礼拜让我们这长老团队有机会在这边跟各位来分享。那我今天的牧师要我分享的题目是领受马街属灵的恩赐，具备传福音的大能大力。永光教会高举基督，迎向2023年。这个题目真的是好大，不知道怎么讲法。牧师给我这个题目真的好大一个题目哈。但是我还是在祷告中寻求神的哈，求神能给我更大的力量，如果来分享这么大的题目了哈。很高兴也很荣幸在马街来台宣教150周年的时候。我能参与各项的庆典，以及在马街戏剧里面来演出了哈，看到同工的努力跟付出让我真的非常感动。尤其我们松年还可以去比手语
啊，真的是感谢神哈！这个再次印证我们永光教会是一个同心与合一的教会，是圣灵充满的教会。每一项的活动当中，都在见证主的恩典，都在见证神的大能。所以今天我要用几点来跟各位来分享。第一个，领受圣灵的恩膏，必大有能力。使徒行传1至8节，我们一起来念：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撒冷、犹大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在以西结书36章26节到27节这边说：我也要赐给你们一颗新的心，将新的灵放在你们里面，要从你们的肉体中除掉实心，赐给你们肉心。我必将我的灵放在你们里面，使你们顺从我的律例，遵守我的律例典章。神赐给我们一个新的灵这个新的灵就住在我们的里面圣灵乃是神他自己所以一个重生的基督徒，神的真理的灵、新的灵就住在他的里面，并且永远与他同在。所以弟兄姐妹，现在如果你是一个重生的基督徒的话，你的心里面，我的心里面，就有圣灵住在你里面，而且怎么样？永远跟你同在。这是什么？耶稣不是升天以后为我们预备地方吗？就赐下一个保惠师这个保惠师就是什么？就是圣灵。那这个新的灵呢，就是住在我们每一个人里面。所以我们每天的工作、上学，我们的生活里面，都是圣灵在引导，都是让圣灵在引导如果我们没有圣灵的帮助呢，我们就没有办法成就任何一件事情。你认为你今天可以坐在这里是偶然吗？你可以考上北一女，可以考上建中是偶然吗？绝对不是偶然。任何一件事情都有圣灵在动工，绝对不是偶然。使徒彼得、约翰在五旬节的时候领受圣灵恩膏，所以每日可以3000到5000人来受洗。彼得厉害吗？约翰厉害吗？绝对不是。是什么？圣灵在做工，因为他们领受圣灵恩膏，所以可以让一天3000人、5000人来受洗。第二个，使徒保罗在大马士路上遇见神，他不是摔下了马吗？眼睛都看不见了，然后就去找一个什么先知给他怎么样祷告，有没有？后来他眼睛看到了。保罗领受圣灵的恩膏以后呢，他就往海外去宣教，所以他就将福音传遍整个欧洲。再我们看马偕牧师领受圣灵的恩膏，自愿成为一个海外的宣教师，从加拿大到台湾。我们知道以前的交通没有那么方便坐船要坐好几个月从加拿大坐到台湾要坐好几个月所以很多宣教师怎么样？就在船上就再见，就去见主了，还没有下船就见主了。为什么？因为在风浪大，如果是要晕船、要生病，就在这个船上就去见主了所以马偕他愿意牺牲他自己，奉献他自己来为神所用，领受神的恩膏。所以在150年前，从富尾那个港，富尾就现在的淡水，从那里上岸。我们去淡水的时候，不是看到有一个人跪在那边，有没有？一个铜像，那个就是在讲述说马偕从那个地方上岸。马偕到北台湾来传福音。在29年的期间，总共建立了60间教会。
马偕在台湾建立教会、建立医院、学校，成为让台湾成为现代化的里程碑，这都不是偶然，这一切都是圣灵在动工，在引导。因为圣灵与马偕同在，他就有力量做新的事。29年间建立60间教会，容易吗？尤其是那个文化不是很发达的时候，真的不是容易。这个什么，不是马偕厉害了，是圣灵在动工，是圣灵在引导，圣灵要将福音让在北台湾来普传、来广传福音，这一切都是圣灵的恩膏。所以，我们领受圣灵的恩膏的时候，我们就有大能力。弟兄姐妹，你如果领受神的恩膏，你就有能力去传福音，你就有能力去做任何事情，来完成神的旨意了哈。好，再来第二个。领受呼召，就谦卑顺服来完成神的旨意。我们一起来念马太福音23章12节，请：凡至高的必降，必升为高。升高的秘诀就是要先降服自己，先谦卑自己。耶稣就是我们最好的榜样。耶稣谦卑，他顺服自己，成为人类的救赎主，他甘愿走上十字架的道路，所以神就将他升为高。人的得救本乎恩，也因着信。人是因信称义，不是我们有什么好行为，做什么很多善事，不是。我们是因信称义，只要你愿意信，神就接纳你。所以神照我们每个人的恩典呼召我们来完成他的旨意，所以我们就当以耶稣的心为心，谦卑顺服，靠着神的恩典，放弃自己的私意，降卑自己，在凡事上走在顺服的道路。马偕从小在斯格兰的教会，看到这个教会呢，差派很多海外宣教师。所以他就立志成为海外宣教师。既然接受呼召，就顺服来完成他的工作，来完成神的旨意。第三个，学习马偕，将自己完全献上。罗马书12章1节，我们一起来念。所以弟兄们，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马偕所写的最后注解这样如此说：好，这个是马偕所写的最后注解。这个呢，要用台语来念，他是用台语来写哈。马偕将他的一生都献给台湾。他在最后的时候，他写了这一首诗：我专心所听受的台湾啊，我的青春拢献给你。我专心所听受的台湾啊，我一生的欢喜拢一只。我伫坟墓中看见山岭，伫坟中细空看见观望全地，波浪大海，遥远的对岸，我意爱一只眺望无煞。我心袂通挂你的台湾啊，我的人生拢总献予你。我的心袂通挂你的台湾啊，我一生的快乐拢伫遮。望我人生的煞尾站，伫大影拍换的响声中，伫顶崖摇动的阴影内，做了人生最后的徛家。马偕呢，一生奉献给台湾，他还娶了台湾的老婆，叫做什么？张聪明，对不对？好，
他一生都献给台湾。最后他也葬在哪里？葬在台湾。如果我们有机会到淡江中学，淡江中学后面有一个马偕墓园。马偕墓园里面不是只有葬马偕，只有包括他的后代，他的子子孙孙都是有的都葬在那里，叫做马偕墓园。马偕墓园是属于台湾基督教教会北部大会的，不是属于淡江中学。淡江中学是什么？托管，托他管理，所以每年要编很多预算去维护那个墓园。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马偕呢，他一生都献给台湾，所以他有一个座右铭马偕的座右铭什么？我们一起来读读：宁愿烧尽，不愿朽坏。他的一个座右铭是什么？一切拢是为基督。弟兄姐妹，你今天到教会来，你今天到教会的服事，不是为了基督吗？我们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为神而做吗？如果有这种心的话，我做每一件事情都是为神而做，你做的手就袂嫩，你知道吗？你说好累哦，到教会服事那么早去，对不对？要团练那么晚，哇，好累啊！如果你说不是，我一切都是为了神而做，你会很累吗？你会很高兴，对不对？心里会赞美我能服侍主多荣耀啊！所以你一切是不是跟马偕所讲的一样？一切都是为了基督。我做任何事情都是为了耶稣基督而做，你的服事就能得力。所以我们做任何事情呢，是因为基督缘故。因为马偕认同台湾这块土地，所以将福音广传。所以马偕的台语讲得真好啊，他还学台语学台语娶台湾的老婆，然后最后呢葬在台湾。他排除种种传福音的障碍跟困难，为了完成使命在台湾传福音有没有受到逼迫？受到挑战有没有？但是一切都是为什么？为基督。他克服了种种的挑战、逼迫，将自己完全献上，一切都是为基督。我们也学习保罗，因我以认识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看为粪土。保罗为了得着基督，将万事看为粪土。对不对？这个经节我们很熟嘛。为了得着基督，我将什么事情都看得不重要了。我将耶稣摆在第一位，我将耶稣基督摆在第一位，其他都不重要了。一个人如果要离开世界，金钱、地位，什么，对他有重要吗？都不重要了。人是什么？空空而来，空空而去。人最后剩下什么？土归土，尘归尘，剩下一杯土。所以人走了，肉体走了以后，什么都没有了，什么都没有。我们追求的是不是在属天更大的荣耀比较重要？那个是比较永久的。人在世间几十年当中，我们所追求的是什么？是金钱吗？是权位吗？是不是要追求更高的那个属天的福气呢？那个是比较重要所以我们一切都是为了基督，我们所做的都是为神而做，所以我们愿意将我们自己献上，为神所做，为神来服侍。第四，学马偕带门徒。老师做给你看，你做给老师看。马偕认为台湾的福音呢，不能只靠他一个人，因为只靠他一个人力量有限，所以他是训练台湾本土的传道人。训练第一个就是什么？严清华，大家还有印象吗？阿华，那个就是
第一个训练出来的传道人。严清华后来成为牧师啊，成为一个很忠心的牧师哈。严清华后来成为一个牧师，所以呢，他就开始训练本土的这些传道人。马偕开始训练啊，就是用这个老师做给你看，你做给老师看的这种精神，这样不断的传承下去，而且要台湾的教会能自给自足，不能老是依靠国外的差会的帮忙，这样传福音才不会间断。因为你如果依靠国外的经济给断了，资源给你断了，你台湾就不用传了。还要训练台湾的教会，那么自足、自给自足啊，自己养自己，自养自足。然后呢，训练台湾的很多的传道人，很多的牧师。所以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在其他宗派里面成为最大的宗派。马偕的功劳功不可没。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是所有基督教派里面最大的宗派。马偕呢，他的贡献真的是功不可没，一切都是圣灵的作为，一切荣耀都归给神。好。第5个是信义更新的变化。罗马书12章2节，我们一起来念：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信义更新的变化，叫你们察验为何神善良、纯全、可喜的是。我们确信神的道是活泼的，是有功效的。那我们的信仰必定是有生命力的，生活是充满活力的。教会的更新与复兴绝对是神的旨意。我们的信仰要不断的更新变化，才能合乎神的心意。我们是一群被呼召和差遣的基督门徒，我们要不断的突破属世的价值观，才能建立属天的国度。天天我们要更新。因为有新的恩膏、新的能力、有新的祝福，我们才有怎么样？有办法继续传扬福音下去。让我们再一次经历圣灵的更新，以及基督复活的大能，成为历史的见证人，跟随耶稣的脚步，学习马偕宣教的热情跟精神，勇于接受挑战，接受圣灵的恩膏。在2023年。我们全教会高举基督，广传福音，抢救更多世上的灵魂，来见证主恩。我们一同来祷告。天父神，我们感谢你的恩典，你的慈爱，你的救赎，让我们成为有盼望的人。感谢赞美主，在过去的岁月里都蒙你保守，让我们可以得到平安。我们在这里献上感恩。主啊，2023年，我们将我们弟兄姐妹都交托在主你手中，求你的灵来带领我们，让我们每天过得胜的生活，让我们能够依靠主来战胜一切的试炼，也让我们有一个健康的身体跟喜乐的灵，在2023年每天过主你所喜悦的日子，走在主你的道路上。愿主你丰盛恩典祝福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身上。我们这样感恩祷告，奉主耶稣名求，阿们。这时候我们要来奉献。奉献是回应上帝的爱，也是信心的行动。让我们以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我们周报有夹那个红包袋，我们可以用红包袋来作为我们本次的奉献。开始奉献。谦卑领受生命活泉，生命祝福，从神的灵
请起立。各位兄姐，请坐。这时候我们要来事工分享，我们请陶永伟长老。各位弟兄姐妹，很高兴哈，我们在新年的第一天刚好是遇到那个是主耶稣的圣日哈，所以我们一起回到教会来敬拜上帝。所以我们今年都是怎样？大家都是有福的人哦。那我们来看今天教会的消息。好，今天是新春礼拜，所以欢迎我们永光家人回到我们的大家庭哈，永光教会一起来敬拜上帝。好，我们在1月29号，就是下一周哈，我们有主日服事人员的训练会。那我们就是请周报上有刊登哈，你需要出席的人有我们的司献啊、那个招待啊，或者司会啊等等的同工，还有1楼的招待啊等等，请需要出席的话，请我们来看一下周报，都有登。那我们是在自行用餐完以后1点钟，下午1点钟的时候，我们在3楼的这个礼拜堂来做训练。请我们注意一下，然后再接下来我们2月12日我们教会有举行那个圣礼典，所以就会有洗礼。那我们欢迎弟兄姐妹你还没有受洗的，我们可以来报名参加这一次的那个洗礼。那参加洗礼的弟兄姐妹，我们也有那个基要真理跟那个认识永光教会的课程。请我们来注意，然后要洗礼的话，请向我们子灵干事来报名，谢谢。再接下来，很高兴我们在3月份开始有一系列的我们永光教会的那个培育学校的课程，要在新的一个年度又再一次来开设啊。当然我们要先上过怎样营会，然后再来才有成长班。那我们欢迎还没有参加过这样子培育学校的，来尽快来报名。我们也希望，假如你上过某些课程，但是中断的话，那你也要尽快来怎样加油，来把它完成整个学校的课程。然后我们也欢迎那个教会的铁三角同工跟我们65岁以上的弟兄姐妹可以旁听。然后我们报名费是1500元哦，可是在2月12号以前有早鸟优惠价，只有1000元，差了怎样1/3，很多哦，所以鼓励大家尽快来报名。那我们的周牧师全家他们是1月16号到2月7号他们现在在那个澳洲，他们来有年假的休息，他们也周牧师在那边也有讲到啊。今天早上他也有在直播上跟我们全家跟我们一起那个做礼拜。那下个主日就是1月29号，我们是邀请了那个新竹圣经学院的院长阮介明牧师前来我们教会来讲道。接下来我们下一期的儿童5班那个
5班青少年的5班，还有阅读营，然后还有我们接下来也有新成立一个，就是儿童跟青少年的鼓班，好打鼓啊，打那个爵士鼓，好的鼓班。假如当然我们是鼓班的部分哈，是希望先从涉及在就经常来我们教会那个聚会的这个儿童或青少年先来报名。假如你对于这个鼓班有兴趣的话，请我们找那陈信如哈，陈信如主日学信如老师来登记，他来负责。那5班的话，就是可能在我们干事那边来询问，好来登记，谢谢。然后我们今天当然亲子礼拜跟成人礼拜，因为新春的关系就合并。然后我们新春的期间，我们的小组，好从1月20到1月27，好都因为鼓励我们小组员哈，都多多的来跟家人或亲戚朋友好来团圆跟团聚，好彼此来分享，所以我们小组聚会就暂停，好谢谢。很棒哦，那个豆豆牧区是今年的第一炮哦，他们是要到2月11号要到宜兰，好有一日游啊，那个照片非常漂亮哈，每一位是700块，好那欢迎我们那个属于豆豆牧区哈的小组邀请福音朋友好一起来报名参加，好那他们预计是在2月8号前额满就会截止，好，请我们自己来注意啊。报名表在后面的这个招待桌，好也有，好谢谢。那我们今天的事工分享就到这里啊，因为今天是新春礼拜，所以我请我们的长老都一起来到台前，我们来介绍一下今天有回到那个。没有，是先的，对，先介绍，对，来，我们先来介绍那个，好，新智长老，我们需要新智长老帮忙哈，对，不会啦，我今天也有准备小抄，对，好，来。好，弟兄姐妹，我们从这边来开始来介绍我们的家庭，让我们来认识了哈。来，我们第一个是怡静啊，新年恭喜，新年恭喜。再来是我们会院干事，他们的家庭，还有他的，还有那个志成在那个音控室啊，哈，他们全家，对啊，好，那个会院干事是他们全家都服侍哦，因为志成是音控啊，会院是干事啊，2个女儿都常常在那个主日来跳舞，对啊，我同学看到都说哦，这2个从去年跳到今年都不会累哦，还在跳，好，感谢主，来，好啊，请坐，于彤，这是于彤哦，他站在那个小朋友中间都不会违和，所以他非常的可爱哦。对，于彤，来，我们波奇那个，来，我们请卢波奇，来，波奇全家哈，对，他的妈妈，还他2个小孩哈，好，来，佑伟跟文君，文君啊，请坐，跳舞也来，我们志和知识。是啊，那个打鼓的是嘉佑哈，对，打鼓是嘉，来，请坐，谢谢。彩提，来彩提，来，咱李长老的家庭啊，铁会长乐啊，青年长乐，家庭，青年长老了，青年长老，对。德龙兄，刚才你有4位，德龙兄，90几岁了哈，来，吴依林，跟他的妈妈，祝你们新年快乐，欢迎新年快乐。淑珍，来，陈淑珍跟他儿子哈，现在儿子都比妈妈高了，等这句，对不对？
来，好来，啊，请我们志豪好，这个志豪，哎，哲伟，志豪嘉玲，哲伟，小伟跟心怡，请坐。来建台长了，来，敬德，来，我们请陈正代长老哈，对，那个正代长老啊，那个祝真、丽华，还有2个孙子，双宝，双宝。好，来，请坐。来，高伟姐，曾佳慧哈，哎，高伟姐，新年快乐。好不一样。的黄博维，来博维兄哈，对，他们也是一家族啦，先对。好来，肖家信，执事，对，妈妈在后面哈，那个盛瑜哈，然后雨柔，好，雨辰，来，孙德兄，好，新年快乐，好来，佑文执事跟他2个孩子哈，对啊，瑞鑫，瑞元，好，请坐，好，哦，再来，不论是这个家族，那个信志家族，信志长老，邱信志哈，信志长老，对，好啊，我们的今年刚完成大学的那个学测，好，来，请坐，来，美蕾姐，美蕾姐，好，平安，美蕾姐，这样子，少华姐啊，我们是美蕾姐，少华姐啊，新年恭喜，少华姐，少华姐，我介绍这个。好，来，请坐。我们招的长老，对，招的长老，永伟长老，嘉怡，永伟长老，多一个小朋友。这个朋友是我弟的孩子啊，对，他叫陶书宇，他这是孩子，陶博轩、陶博义，他们从小也都在教会长大，因为住在中立啊，所以过年才有回来。谢谢大家，请坐。金德兄，哦，上乐的，哦，新年快乐，恭喜，对，新年快乐，来，明珠姐，请起立，对，新年恭喜，请，来，赵明长老，好，赵明长老全家哈，对，还有一面是一会，哈，那个拜团是女儿，好，佑生是儿子，还有这一位小姐是我们新的成员呐，对，新成员就是照顾那个淑梅的，我们很感谢她哈，她叫小李，对，小李子来，请坐，常常住在大勇街，很久没有来，好，谢谢大家，请坐，那个交谊厅要不要？交谊厅，子琳，你们进来要不要介绍一下？名家子琳，我们的干事哦。我们介绍一下我们2干事哈，对，子琳，林家哈跟子琳，金雄兄，正峰兄，吴金雄跟吴正峰，对，吴金雄、吴峰父子哈，对，新年快乐，对，来，那个竹子姐，竹子姐，玉静，对，平安，来，荧幕呀，好，周龙，好，周龙父兄，对，跟他夫妇，好，来，请姐，来，主任主事，我们主任主事，还有那个幼龄哈，还有他们全家，宜兴、宜真，对，好，来，长城主事，对，长城兄，那孙子哈。中泽啦，对啦，
越来越高了。他是少宁的好朋友啊。对。国宾丢了。来，我们尤长老哈，尤国宾尤长老娘，还有他的儿子，其实那个他女儿也有来。有来有。全教会平均身高最高的。好，来，纯净姐，纯净姐，啊，有什么？这位是那个吕玉珍姐，不对，不是了，以前在昭德长老那一组的啦。哦，抱歉，肖运子的肖运子，好，来，玉珍姐，玉珍姐，喂，抱歉，好，来，咱五眼丢了，平安。来，满头丢了。万福长老，新年快乐，长老。慧敏姐。燕玲。平安。来，这位是叫做尤于正，抱歉，由于郑姐妹哈，她是新年来跟我们聚会。啊，欢迎。嘉润带2个小朋友。嘉润还有2个宝贝。哦，恭喜。来，慧珍老师，来，慧珍老师，对，慧珍执事，黄慧珍执事哈，对，跟她2个美丽女儿哈，对，来，好，请坐。来，丽丽姐，请坐。来，慧珍姐长。美珠姐，来，美珠姐，请站起来，新年对，新年恭喜哈，对，新年快乐，来，击掌兄，击掌兄，明珠，叶珠姐。来，少华，那个朱延明，朱先生哈，全家，回来哈，团圆，玉燕，我们的玉燕老师哈，来那边，这边嘛，卢怡，卢静怡啊，对。你不用介意，卢静怡，对啊。梦玲，我们的梦玲新年家在这边。好，新年恭喜。请坐。跟丹如跟那个蓝云云，新年恭喜哈，是，对。好来，然后蔡文执事哈，对，没关系。平安，美丽的平安。还有个少华，这个先从这，春雨，我们台上是那个弹琴是那个欧纯颖哈，纯颖老师，我们谢谢他。慧华在那边。他今天投影可能大家没看到最美丽的，我让一下。慧华执事，好，谢谢大家。现在接下来是我们教会新春最重头的节目，就是发红包。好，我们请我们财务部尤长老来发红包。好，大家恭喜哈！看到这个红包就很高兴。我们首先请小学生1到6年级幼稚园的，请来。来哦，不要客气哦。这个不是人人有奖哦，来前面，来我们先请国小嘛，6年级以上的哦，1到6年级啊，来，幼儿嘞，那幼儿也要啊，来梦玲报上来啊，6年级以上都上来，以下都上来，来，梦玲，包括我们的幼儿哈，都一起上来。
哎，对，来，哦，我们尤长老要发红包哦，哎，对，发教会红包哈，对，我们祈求上帝哈祝福这一群孩子哈，一年比一年越来越聪明啊，有智慧，好，在他们的成长过程中，好，都充满了神的祝福，成为我们在这个世上哈，让人们看到就非常怎样喜爱的孩子，好，谢谢大家，对，好，我们掌声鼓励，祝福他们哈，成为我们未来新一代的怎样永光尖兵哈，谢谢大家，好，谢谢，嘿。再来，我们请国中，有国中吗？有国中吗？有，赶快哦！国中，来，虽然你们的读书压力大，但今天可以释放一下，好不好？我也很懂，我也是国中生过。来，请上台，哎，国中哦，国中没有高中哦，哎，这也国中哦。这个是怎么那么高？你是大学来伪装啊？好，新年恭喜哦，新年恭喜！来，嘿，好，看到他们我们就怎样，充满了希望啊！未来永光交给你们，好，谢谢。再来，有长老说高中。有高中吗？有，来哦，高中怎么都是美女啊？还有帅哥，也有帅哥，好了，啊，对，来，高中，对啊，高中还有红包，好不好？来，高中，哎，来，站过来一点，雨桐，哎，对，好。虽然现在的课业大，但是未来的希望是无穷的，我们就认真的来在新的一年上帝赐福你们，让你们都在未来道路上都有更大的丰收，好，谢谢你们，好，我们鼓掌，谢谢他们，好，谢谢。啊，大学看你够不够，先长辈。长辈不要上来，我们直接发掉。好，80岁以上。现在我们要来颁发我们教会敬爱的长辈有那个80岁以上的长辈先起立，我们只要起立就好，不用来台前，对，起立，80岁哦，我们感谢主哦，教会怎样让我们有这一群美好的前辈让我们永光有这样子信仰的传承。我们也看到当中有许多都是我们教会过去的长老以及执事，有他们留下美好的脚踪，才有今天的永光教会。我们谢谢他。在新的一年，我们祈求上帝怎样赐福给他们身体健康、灵魂兴盛，各个方面都非常的富足，谢谢。再来有那个75岁的吗？75岁哦，有，感谢主，感谢我们看到有那个丰彦长老对，感谢主，75岁，对，75岁我们祝福你的新年怎样？新年恭喜身体健壮对，谢谢。好，再接下来是我看到我们还有红包啊，小组长那要来台前，好我们财务部有长老说小组长请来台前，感谢主，我们小组长今天有在这里的都可以领到红包，感谢主。好，我们谢谢这一群小组长他们是我们
教会的那个骨干哦，他们在1年当中，从头到尾来都非常认真的坚守在自己的岗位上，来牧养他们的小组。然后我们其实教会每一个小组也非常有特色，我们也有随着年龄层的不同，然后属性的不同，所以有各种的那个小组，感谢主来，我们也非常谢谢他们，1年来可以说是辛劳了，一年还是要拜托你们继续这样，继续加油啊！谢谢你。献给你，献给你，献给你。好，献给你，没关系。好，来，我们掌声鼓励，谢谢他们，好，谢谢这些小学1年来的辛劳，谢谢你们。好，我们请回座。谢谢各位领到红包，我是小组长，刚好没有我。好，我们呢也请所有的长老能够来到台前，我们现在来唱一首恭喜恭喜的歌，新春祝福的歌。还有吗？我们长老就只有4位吗？那个信志长老要不要来帮我们也唱一下啊？有了。直接下。大街小巷，每个人的嘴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愿主耶稣的恩惠，愿天父的慈爱，愿神灵的感动，常与你们同在。祝福你呀，祝福你。我们现在请各位弟兄起立，跟你左右的人互相祝福。我们再唱一遍。每条大街小巷，每个人的嘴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愿主耶稣的恩惠，愿天父的慈爱，愿神灵的感动，常与你们同在。祝福你呀，祝福你，祝福你呀，祝福你。新年快乐！我们来领受祝福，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上帝天父的慈爱与圣灵的相通，与我们众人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
家平安，大家恭喜。我们下个礼拜见，请坐。我们下个礼拜1月29就恢复成2堂礼拜是早上9点跟10点45分，是2堂礼拜。我们下周见，谢谢大家，新年快乐。